Sasuke。师傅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有人左平平跟我来，就背背提，这辈子咱就别哎呦我的妈！这么大，送给我的吗？ 3、2、1，Go！ 天下有多大，随它去观光；大路有多远，幸福有多长。听惯了牧马人悠扬的琴声。